今天要讲的是如何让背景的人物更细致。首先，我们要先更新到最新版的 ControlNet。ControlNet 最近的更新非常的频繁，更新以后的功能又增加了蛮多的。我们先点到这个 Extensions 这里，在这里呢，我们选择 Check for Update。可以看到这边有更新，当然这个有更新的其他的扩充程式也顺便一起更新。按下 Apply and Restart UI， 这样就更新完了。那另外一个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模型。这个地方还是跟刚刚一样是 1.1.106， 代表没有更新，所以我们先把这个 DOS 视窗关掉。然后再重新执行一下 Web UI User.bat 这个。其实从这边就可以看到，它已经更新到最新了。所以你更新完 ControlNet， 最好是把 DOS 视窗关掉，再重新跑一次 Web UI User.bat。这时候在这里呢，按重新载入此页。我们看一下这里，这已经变了，代表这时候才是真正的更新完全。接下来我们要下载新的模型档了，因为它这边更新完以后，模型档就会有一些也会跟着不一样，所以我们要跟着一起更新。模型档呢是在这个位置，我们可以看一下。这个网址我还是会放在影片说明里面，这里面呢有不少的档案都更新了，各位要抓的话，就是抓 PTH 的这个就可以了。按右边的这个往下的箭头，就可以把它下载。那另外一个呢，这个是有关 ControlNet 新版本的说明的网页，我也会放在影片说明里面。那这里面主要，比如说他在讲那个。这些 PTH 就是它的模型档的一个有关版号，跟它是哪一个底层模型，跟它的功能是什么。然后举例来说好了 ，SD15 就是 1.5 版的 Stable Diffusion。那如果是2.0 以上的版本，它就会是这一个名称。然后 Canny 的部分，当然就是它是属于哪一种。前处理的那一种模型，所以这些东西就是要跟你的前处理做搭配。这个部分它上面也有一些说明的文字。那这里呢，就是说明它前面的跟版号有关的东西，就是它是1.1V11的意思是说它是 Version 版本 1.1 版这样子。然后所以从这里就可以看到你的版本是不是最新的。那了解这个以后，我们就看一下我们的我的啦。各位可以检查你自己的。我这边的版本其实跟它的有点差异了，所以我等一下会抓新的下来。那各位也是一样，去把它抓下来。那另外这下面呢有说明，就是每一个功能是什么。比如说 Depth 的话，它是在做什么，各位可以自己看一看。这里是比如说是 Normal Map 的功能等等的，它写的还蛮详细的。我们这一次会用到一个新的功能，叫做 Tile 的功能，它可以把这个我们的影像分成区块来处理，跟上次我们做的那一种 Automate 很像，但是它这一次的处理呢更为细致，所以我们要拿来处理什么？处理我们背景的人物，让背景的人物呢不要出现比较奇怪的脸。虽然我们都知道这是很正常的事情，但是总是希望说背景的人物能够至少不要像异形一样，所以这次我们要用这个新功能来减少异形的发生。所以我们这一次就先抓泰尔那个下来，
这个把它抓下来，然后把它贴到这个 extensions 里面的ControlNet 里面的 models， 把它贴上去。那我们来看这边应该还有一个，这个 U 之前是 U 啦，现在是 U 就是 unfinished 没有完成的 ，E 就是已经到实验的，那 P 就是已经变成产品了。其实我们看一下这个上面已经有写了，可能再跟大家提一下 ，P 就是已经变成产品了 ，E 就是在实验 ，U 就是 unfinished 的，所以之前那个是未完成的。那既然已经贴上去了，所以这个就可以先把它删掉了。我们切回 Stable Diffusion 里面。接下来要跟大家推荐一个蛮好看的一个模型，就是这一个模型。网址我会放在影片说明里面。这个模型做出来的蛮好看的，然后又跟之前的那一种其他模型比较不会那么类似，免得大家都说为什么每张脸都长得很像。所以我们这一次用的是这个模型，然后各位也可以去下载。那另外呢，我们会用这一张图来当做就是例子，利用这张图呢，我们来做出空中小姐在机场大厅的那种效果出来。那各位就是先下载这一个，按这个下载。下载完成以后呢，把这个档案总管打开来，我们把它贴到这个Stable Diffusion 下面的一个 Models 里面的 Stable Diffusion 里面，按滑鼠右键把它贴上。那我已经下载过了，所以我就用取代了，这样。所以各位下载完以后呢，就可以在这边按重新整理，它就会出现了，你就可以选择它。那接下来就是我们要把刚刚讲的这张图呢，利用 PNG info 把它带进来。我需要的是它的参数，所以我们把它拉进来，把它 send to Tattoo image。进来完以后呢，我们要把它改成就是大厅中的空中小姐，所以后面这个我先拿掉。我已经事先写好了。这个把它贴到这个 prompt 这里，其他都不用去改。然后我们按下产生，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有个空中小姐，然后其他地方都蛮模糊的，所以等一下我们要用就是 ControlNet 新版的这个 Tile 的功能，让这个脸变得比较清楚。我们先把这个宽度跟高度做个更改，把它改成600跟880。等一下比较好计算，因为等一下要放大2倍，这样我比较好算。那另外一个就是，我们先把这个 seed 呢，把它变回乱数。我们再按一次产生，用来一个新的图来做。我们等一下用这一张图来做，然后看一下效果怎么样。我们按一下 Send to Image to Image， 这张是我刚刚测试的一张照片，先不用管它。我们来调整参数，往下卷动。在这里呢，我们先把它调成2倍的宽跟高，所以这里是1200，这里是1760。然后 Denoising Stress 的话就设成0.4，
接下来我们要用的是 ControlNet 那个新的功能，所以我们要把这个前处理呢改成这个，把它向它视选单打开来，卷到最下面，选择最下面的这一个 Tile Resample 这一个 Model 呢，选择 Tile 这个 Model， 我们之前装的这个新版本的模型。ControlNet 呢，把它设成这里设成1，然后 Start 跟 End 分别是0跟1。这个当 Sampling Rate 的话，我们把它设成2。这功能是这样子的，我们这照片有很多的细节。当 Sampling 的意思是说，我们把这个细节先把它给舍掉。那这个好处是什么？就是我们可能这个裙子的一些花纹，我想要做一些改变，我就先让这个细节不见，变得比较模糊，或者是这个人的脸呢，我们觉得比较没有那么好看，那我想要让它模糊一点，再利用这个 ControlNet 的 Tile 把它变得比较清晰，变成另外一种更清晰、更漂亮的脸，我们就可以这样做。所以在这里呢，我们就把这个当 Sampling 的 Rate 呢设成2。它就会变得比原来还模糊，再透过这个 ControlNet 的 Tile 的功能，把它变成更清晰的另外一种脸，这样子。所以我这里先设成2，其他的就是 Balance 跟这个都不用改。然后在这个部分呢，你不用把这个影像把它拉进来，这部分是不用的，你直接设定这个参数就好了，所以这里不用拉任何一个影像进来。按下产生。我们来看一下最终的结果如何。点一下这个，我们可以发现到整个光影的变化，包含背景的人物，都比之前其他的那种放大的方法更细致、更清晰了。像那个腿的一个光影，还有脸部的光影，都还不错。这次的影片就到这里结束了，希望大家帮我点赞、订阅、分享及开启小铃铛，谢谢。